大家好，这里是百变小厨房，我是做梦也没有想到把荔枝壳放进蒸锅里面蒸一蒸，作用竟然这么厉害，我也是今天才知道。老一辈的做法就是既神奇又实用，下面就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具体做法吧。这个季节是荔枝大量上市的季节，也是荔枝最好吃的季节，各种品种的荔枝都在这个季节簇拥起来。对于喜欢吃荔枝的朋友来说，简直是一场荔枝盛宴的到来。荔枝虽然好吃，但是特别容易上火，因此吃荔枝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每一次吃的量不宜过多。我们家每一次吃完荔枝之后，荔枝壳全部都是保留下来的。很多朋友吃完荔枝之后，直接把荔枝壳就当做垃圾扔掉了，随手丢弃，既污染环境又特别的浪费。因为你不知道，荔枝壳其实营养非常的丰富，是里面的荔枝果肉无法比拟的。荔枝皮里面所含的营养元素是你无法想象的。先不说其他的，就说荔枝壳和荔枝肉吧。荔枝肉吃多了容易上火，而咱们的荔枝皮它具有去火的作用。这是我们家最近几天长的荔枝壳。荔枝壳并不是说剥下来就可以用，我们还需要把它处理一下。首先准备一个这种绿色的大盆子，然后把家里面囤起来的荔枝壳依次放到盆子里面。盆子越大越好，这样更利于后期操作。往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的量一定要充分的把荔枝壳完全的浸泡起来。接着重点来了，加入这样一大勺的食用纯碱，小苏打也可以，再来一大勺平时炒菜用的盐，然后用我们的左手轻轻的搅拌，把里面的食用纯碱还有食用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搅拌至溶解。我们喜欢吃荔枝的朋友都知道，观察它的壳儿表面就知道，上面凹凸不平，表面的结构非常的复杂，用洗一般水果的方式是洗不干净的。而我们今天所要用到的又是荔枝壳，所以一定务必要把荔枝壳充分的清洗干净。那么用平时的方法洗不干净，所以我们必须往里面加一点食用盐，还有食用纯碱。食用纯碱具有很好的清洁作用，而小苏打可以去除农药残留。食盐大家是最熟悉不过的，不仅可以用来炒菜烹饪，而且它还具有消毒杀菌的功效。相信生活中很多朋友在洗果蔬的时候都喜欢加一点盐，用手充分的抓一抓，大约抓1分钟左右，然后用手轻轻的按压，让荔枝壳充分的浸泡在水里面，浸泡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往里面加入2勺淀粉，因为我们家里面的面粉没有了，所以呢可以用淀粉代替。毕竟淀粉和面粉都是粉类，都具有很强的吸附性。接着继续用我们的右手来抓洗，不停的这样抓一抓，利用淀粉的吸附性和水的冲击力，把荔枝壳表面的脏东西和杂质完全的冲刷下来。有条件的朋友可以和我一样，用2只手反复的搓一搓。在我们用双手搓的过程中，荔枝表壳和荔枝表壳之间也会产生一个摩擦力，这样在相互摩擦之间，表面的脏东西更容易被搓下来，也会洗得更加的干净。当然我们搓的时候也不要太用力，毕竟荔枝壳表面也是非常尖锐的，如果用力比较过猛，特别容易扎到手。搓洗成这样就可以了。从盆里面捞出控水，捞入另一只透明的盆子里。全部捞出后，我们来看一下刚才泡了荔枝的这个水变成了这种的黄色，又脏又浑浊。不要着急，再往荔枝壳里面加入足量的清水，多换洗几次，大概冲洗个4-5次，荔枝壳就会被完全的搓洗干净。直到表面的淀粉残留被冲刷干净，看到水变得清澈见底，特别清透的时候，荔枝壳也就充分的洗干净了。我这里总共换了4次清水，可以看到现在的水已经非常的清澈，非常清透，像这样荔枝壳也就充分的洗干净了。现在将荔枝壳控水捞出，稍微把水控干一点，然后将它倒入蒸锅里面。
用手将壳儿扒拉一下，扒拉的比较开一点，这样荔枝壳更加容易受热均匀，并且看起来也更加的整洁。接着开大火，将荔枝壳蒸10分钟，先蒸上气，最后再蒸10分钟哦。荔枝壳的皮非常的薄，蒸10分钟后就已经完全熟透了。蒸过的荔枝壳里面的营养成分更容易被吸收，这个做法是咱们老一辈百试不爽的。蒸好后直接倒入到锅里面，开大火，先将表面的蒸汽炒一炒。毕竟刚蒸熟的荔枝壳表面水分是比较多的，所以刚开始倒入锅里面炒的时候，我们要开大火来慢慢的翻炒，先把荔枝壳表面的水分炒干。可能很多人都觉得这样蒸起来比较麻烦，那么如果觉得蒸起来比较麻烦的话，可以直接煮，但是当荔枝壳在水里面被煮过之后，里面的营养成分就会流失很多，所以呢，有条件的朋友建议大家还是直接蒸，不要去煮。当锅里面的荔枝壳翻炒干水分后，现在转到小火，慢慢的翻炒。随着翻炒时间的加长，我们可以看到荔枝壳表面的颜色也会发生变化，并且呢，会变得比较浅，没有那么红了。翻炒的过程中，如果发现有些壳像这样粘连在一起的，我们可以用手将它扯开，这样更容易把荔枝壳炒好。全部扒开后，我们继续不停的用小火翻炒，这个过程中要不停的来翻炒，没有任何技巧，千万不要偷懒，左手炒累了，可以去请隔壁老王用右手帮你炒一炒。炒成这个样子的时候，我们可以一边炒一边用铲子来进行按压，这样可以更容易炒干荔枝壳里面的水分。炒成这个样子的时候，我们在锅边就能闻到特别浓厚的炒香的那种荔枝壳的味道，十分的香，并且能听到每一颗荔枝壳在翻炒的过程中，它们之间发出的碰撞声。炒成这个卷卷的样子就可以了，然后盛入一个超级大的盘子里面，均匀的将它们摊开，将炒好的荔枝壳晾凉。我们一定要注意，炒这个荔枝壳没有任何的技巧，只需要耐心慢慢的翻炒，翻炒的时间也比较长，炒的荔枝壳越多，用的时间越长，所以没有一个固定时长。看到荔枝壳卷成这个样子，基本上就差不多了。接着准备一个家里面的密封罐，随便的罐子都可以，像这种口子比较大的就更好了，这样装起来比较方便。要保持密封罐里面是干燥、无水、无油的状态，然后将完全晾凉的荔枝壳装入到密封罐里面，一定要完全晾凉，不然的话，荔枝壳装进去，里面就会产生大量的水汽，从而会影响到保质期。荔枝壳这样炒好之后，我们把它放进密封罐，密封保存，放到阴凉通风的地方，只要保存得当，放一整年都没有问题。荔枝壳它的营养价值极高，作用也非常的多，所以平时我们在夏季吃完的荔枝，可以将它晾晒干，也可以以这种方式将它炒出来。每一次要用的时候，直接用干燥的勺子盛出适量的荔枝干。想要味道浓郁一点，就多盛几块。接着可以再加入一小把枸杞，喜欢甜的可以加入适量的冰糖，再用刚烧开的开水将其冲泡。这里要划重点，一定要用刚烧开的沸水来冲泡哦，这样才可以把荔枝壳里面和我们枸杞的营养物质充分的激发出来，这样泡出来它的香味也更容易进入水中。荔枝壳被我们这样处理过之后，可以经常用来泡水喝，并且非常的方便，随泡随取，非常的方便快捷。搅拌均匀后放在一旁浸泡5到10分钟就可以开喝了。喝起来里面的水有淡淡的荔枝壳的焦香味，
还有我们冰糖的甜味非常的好喝。荔枝壳的这个用法是咱们老一辈一辈一辈流传下来的，虽然东西非常简单，但是它的作用却一点也不简单哦，解决了很多人的大麻烦大问题。那么你知道荔枝壳这样泡出来有什么作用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加收藏哦，点击我的头像可以观看更多的美食视频，喜欢的朋友赶快收藏起来试一试吧。那好了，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先到这里了，感谢你收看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，拜拜。